你好，这是军情动态国内与国际频道。原标题：凭一己之力影响全世界。印度疫情失控，及邻居多国紧急拉响警报，凭一己之力影响全界。印度疫情失控波及邻居多国紧急拉响警报。媒体方面报道称，随着印度被疫情攻陷，病毒以惊人的速度在这个国家扩散后，该国周边的各国家都被印度疫情浪潮波及，受到了不同程度的影响，医疗体系正面临巨大的压力，包括尼泊尔、泰国、老挝以及巴基斯坦等国家，在过去几周的间内都出现新冠确诊患者暴涨的现象。这些受度疫情恶化波及的国家之中，尼泊尔的情况最糟糕，因为持续恶化的疫情，该国医生直接发出泊尔变成迷你印度的警告，印度凭借一己之力全球抗疫造成影响，这意味着所有人最担心的还是发生了。根据疫情数据显示，前2个月尼泊尔的疫情开始有所好转，日均新增确诊患者一直持在50到100人之间，并没有出现很明显恶化的迹象。是现阶段，尼泊尔日增确诊患者直接翻了70到140倍，到了7000人左右。对于尼泊尔这样一个全国人口不3000万人的国家而言，日增确诊患者超7000人，已经意味疫情在这个国家失去了控制。疫情失控之后，印国家的情况虽然不像尼泊尔那么糟糕，但也不乐观。老挝、泰国以及巴基斯坦的单日确诊患者据出现明显上涨迹象，而且就当前疫情在各国发展情况来看，只要糟糕的疫情一天得不到控，那么之后这些国家都会迎来更糟糕的局面。随时间不断推移，也不能排除出现疫情失控的可能。为了应对糟糕的新冠疫情，避免情况进一步恶，泰国已经有28个城市宣布实行宵禁，并采取一些致疫情扩散的措施。巴基斯坦为了应对持续恶的新冠疫情，宣布削减80%的入境航班。媒体透露称，挝的情况相对严重一些，该国1个月之内新增诊病例猛增200倍。为了应对疫情，该国卫生部长宣18个省市实行全封闭管理。很明显，疫情开始恶化，国如临大敌，而除了自己采取措施应对糟糕的情之外，为了能早日控制疫情，多个国家已经第时间将目光看向中国。尼泊尔最先向中国求助，国明确表示希望得到周边国家的帮助，还强调想要获得中国和俄罗斯的新冠疫苗，以完成给多民众接种，实现群体免疫，击败新冠疫情。除却泊尔之外，老挝也将目光锁定在中国身上，明确批新冠疫苗。此次老挝疫情失控，中方再次派出疗专家组前往该国，寻求为该国控制疫情提供助。疫情爆发后，中国不止一次向其他国家伸出助之手，在中国的帮助下，多个国家抗疫都取得显成效。中国的抗疫能力外界有目共睹，如今印沦陷，多国被波及，第一时间将目光看向中国，是最明智的选择。收藏举报责任编辑。谢谢您的关注并关注我，我是军情动态国内与国际频道。